萧敬腾连2天在高雄举行巡回演唱会，即便因为舞台设备出意外延迟演出，好友曾国成、杨代刚依然兴奋地坐在台下欣赏。而提到和杨代刚的渊源，老萧去年8月到日本看他打球，出场音乐突然播放王菲 2.0 东京巨蛋响起这首歌曲，让老萧感动又兴奋。萧敬腾，让我为你唱情歌，就让我为你唱情歌，让我对你说爱你，请你相信我的真心。萧敬腾连续2天在高雄举办巡回演唱会，即便20日晚间因为舞台设备出意外延迟演出，好友曾国成和杨代刚依然兴奋地坐在台下欣赏。杨代刚穿着黑色大学 T， 带着老婆谢婉容，对镜头灿笑，看起来心情很不错。提到2人的渊源，就在去年8月，萧敬腾到日本看他打球，杨代刚出场音乐突然播放王菲 2.0， 整个东京巨蛋充斥着这首歌曲，让老萧感动又兴奋。通常球员们透过出场区提高自己的士气以及球迷的凝聚力。当天正换到他出场时，老萧和经纪人 Summer 便寻不着他踪影。结果一出场，现场播放新歌，让 Summer 激动拍打杨代刚老婆。从那次开始，王菲 2.0 也就成了杨代刚的专属出场了。后来杨代刚将当天比赛的球衣、球裤亲自送到老萧家，老萧自己买画框将球衣保存好，放在家中展示。2人兴趣相投，都热爱，也年龄相仿，因此特别有话聊。这回杨代刚19日特地从日本飞回台湾看萧敬腾演出，力挺好友，展现好交情。